Hello 呀，今天用大白话把常见的 K 线形态串起来讲，保证你看完能顺着逻辑认。其实这些形态可以分两类，一类是转弯信号，涨着涨着要跌，会跌着跌着要涨；另一类是蓄力信号，暂时横盘，攒够劲再接着走。咱们先从最急性子的转弯形态说起。一急性子的转弯，说变就变，不带犹豫的 V 型顶底就像突然急转弯的过山车，比如 V 型底，股价跌得正猛呢，啪的一下就拐头往上冲，图形像个正写的 V， 就像皮球砸到地面瞬间弹起，说明跌到位了，反弹要来了。反过来 V 型顶是涨得正欢时突然往下掉，像倒 V， 好比过山车冲顶后猛下坠，意味着涨到头了，该跌了。这种形态变化快，看到顶别追高，看到底别急着割肉，等它跑一段再跟上。接着是双重顶底比 V 型稳重点，像两座并排的小山或两个并排的小坑，比如双重顶，股价涨到高位，先形成一个山头，跌一点后又涨回差不多高度，再形成一个山头，两次冲同一高度都没过去，就像爬山爬到半山腰，两次试冲山顶都没进了，说明要跌了。而双重底是跌到低位形成两个小坑，两次跌到底部都没再往下，像踩坑两次都没踩穿，说明稳住了要涨了。记住，两个山头别贪，两个小坑可能藏机会。如果觉得双重顶底不够实，那三重顶底就是加强版，也就是三个并排的小山或小坑，三次冲同一高度失败或三次跌同一位置稳住，比两次更能说明真的没劲了或真的稳住了。就像考试3次考同分数，说明这就是上限下限了，接下来大概率要变方向。还有种慢悠悠转弯的圆弧顶底，像慢慢鼓起或瘪下去的气球。圆弧顶是股价涨得越来越缓，像气球慢慢鼓到最大，然后慢慢往下掉，形成平滑的上凸弧线，就像跑步从加速到减速，最后停下脚步，说明涨不动了，要慢慢跌。圆弧底则是股价跌得越来越缓，像气球慢慢瘪到底，然后慢慢往上爬，形成平滑的下凹弧线，好比走路从快走变慢走，最后停下转身，说明跌不动了，要慢慢涨。这种形态变化慢给的反应时间多，看到顶别着急入场，看到底可以慢慢观察。再复杂点的是头肩顶底，像一个人戴帽子的侧影，头肩顶在高位，先出左肩，再长出更高的头，最后出个和左肩差不多的右肩，头部是最高点，左右肩都没超过它，就像跑步冲到最前头的人跑不动了，后面跟着的人也没劲了，于是要大跌。头肩底则是低位先出左肩，再跌出更低的头，最后出右肩，头部是最低点，左右肩没比它低，好比探路的人走到最深处，发现没路了，该往回走了，于是要大涨。这个形态很靠谱，记住头在中间，肩膀在两边就行。还有个少见但要知道的菱形顶底，像钻石的形状，先长得越来越发散，高低点差距变大，像钻石上半部分在突然收敛，差距变小，像钻石下半部分出现在高位是顶，出现在低位是底，就像烟花先炸开再收拢，最后归于平静，不过看到它别急，等后面走势确认再动手。二慢性子的蓄力，横盘攒劲再接着跑。说完急性子，再看这些慢慢来的形态，他们先横盘一阵，像在攒劲，最后顺着原来的方向接着走。旗形最形象，先有一根大阳线大阴线，像旗杆，然后 K 线在小范围内上下波动，像旗子，最后顺着旗杆方向突破，比如上涨旗形旗杆是大阳线，旗子往下飘，就像跑步中途弯腰系个鞋带，歇完继续往前冲，后面大概率接着涨。下跌旗形则是旗杆为大阴线，旗子往上飘，好比下山中途停下来喝口水，歇完继续往下走，后面接着跌。这种形态很守规矩，跟着旗杆方向走准没错。楔形像带角度的小三角，整体往一个方向倾斜，比如高位的上升楔形，看着在慢慢涨，其实是假努力，最后大概率往下破，就像爬山时步子越来越小，看着在往上，其实快没劲了。而低位的下降楔形，看着在慢慢跌，其实是装样子，最后大概率往上破，好比下山时越走越慢，看似在往下，其实快转身了。记住，楔形的倾斜方向常骗人，反着突破更可能。
三角形像慢慢收紧的口袋。上升三角形是低点越来越高，高点差不多平。像下斜的口袋，每次休息的低点都比上次高，说明多头在偷偷发力，最后会往上冲。下降三角形是高点越来越低，低点差不多平。像上斜的口袋，每次停下的高点都比上次低，说明空头在使劲，最后会往下掉。对称三角形则是高低点往中间收，像对称的口袋，多空在僵持等突破方向，往上破就看涨，往下破就看跌。最后是矩形，像画了个小方框，股价在固定高低点之间来回跳，像来回踱步，这是多空在拉锯，没决出胜负，就像两个人推箱子，谁赢了就往谁的方向走，突破方框上面就看涨，突破下边就看跌。其实呀，这些形态的核心就一句话，位置比形状更重要。高位出现的形态十有八九是要跌，低位出现的多半是要涨。刚开始不用死记，打开软件多翻图，看久了就会发现，哦，这个图案上次见了之后就涨了，慢慢就有感觉啦。你觉得哪个形态最容易记？或者第一次见时认错了哪个？评论区告诉我，咱们一起当图形小侦探呀。